大家好，我是你们喵哥。现在呢，已经到了这个下半年了，所以呢，今年整个上半年一些这个车企的数据基本上都已经出来了。说实话，看了一下整个上半年一些主流车企的数据啊，大家都呈现一个趋势，同比去年这个时候的销量整体下滑的。而且呢，除了销量下滑之外，喵哥还注意到一个问题，就是 4S 店生存难度进一步加大，甚至 4S 店退网的趋势越来越明显。那么为什么在前些年，就是我们买车必去的地方 4S 店，而且呢，前些年能开 4S 店的，一般呢都是当地有头有面的大哥，不然的话还开不了 4S 店。这几年慢慢的 4S 店反倒这个落得生存艰难，退网的退网，关停的关停的。第一个原因呢，就咱们国家这个汽车消费逐渐从井喷式的发展已经趋向于一个相对一个理性的一个过程。之前大家突然之间经济条件都好了，觉得这个家家户户都敢买车，尤其是去年新冠刚开始的时候，那个时候呢，其实因为大家都不愿意坐公交车嘛，因为坐公交车风险高了，很多人呢确实出现一个短暂的一个井喷一个买车。到了现在，逐渐的大家这个买车的热情啊，包括对车的需求啊，都更为理性，再加上受到这个经济大环境的影响呢，老百姓口袋也没有那么富足，所以呢，延长了这个换车周期，间接的买车预算，整个这个汽车这个销量是存在一个下降的这么一个趋势啊。所以，对于尤其是原来本身业务链就不是非常饱和的一些 4S 店，这个时候它的这个销量起不来，再加上用车的这个频率也降低了 ，4S 店该开着的东西还在那开着，最后它开着顶不住了，顶不住了，它自然慢慢的玩不下去了，就只能够减少一些网点。第二一个很现实的原因呢，虽然说 4S 店卖车是一个很主营的业务，但是呢，实际上 4S 店目前啊，除非那几家豪华品牌，他们这个卖车的利润会相对高一点，其实很多品牌呢卖车的利润是并不高的，他们现在一部分利润呢来源于后续的后市场。但是呢，由于 4S 店的维保，说实话价格确确实实比起外面的维修厂啊，包括外面的一些连锁店啊，它的价格确实是要高一些。再加上前些年呢，有一些 4S 店确确实实在做法上让一些这个车主啊、消费者这个行情啊，大家印象普遍不是那么很好，所以呢，大家开玩笑的时候甚至都管 4S 店叫这个四儿子店，好像 4S 店就生来就是个讨债的，所以大家对 4S 店这个印象搞坏了。很多人基本上车子出完保之后，甚至我要是买了几万十几万的车子比较稳定的，我还没出保我都不去 4S 店保养了，我就在楼下的维修保养店去保养，这样的话呢价格更实惠，而且呢我还不用跑这么远。所以呢，导致这个 4S 店在售后维保这块的业务链整体其实也是在呈下降的趋势的。这样的话，最主要的一块利润来源如果呈下降趋势的话， 4S 店自然玩着玩着他就支持不了自己的开支，那就自然就玩不下去了。第三一个呢，就是目前一些连锁的一些维保机构啊，尤其是养车平台，在某一些单项上面他们确实做得比较突出，比如说一些养车平台像换轮胎，甚至一个养车平台全国轮胎的出货量大于了 4S 店加起来的这个出货量。所以要不是那种定制的特殊型轮胎，估计很多朋友在换轮胎的时候都不会去 4S 店，因为毕竟 4S 店这个轮胎价格太高，对不对？而且我去那些连锁平台呢，价格还实在，搞活动的时候呢甚至能拿到比网上搞活动的价格还低的价格，那我凭什么不去呢？是不是？再加上这些连锁的一些维保平台把价格也拉得很低，甚至99给你上全合成机油。所以呢，对于我们广大的车主来说，我既然楼底下就有这么方便，甚至呢他还跟我管质保这么一些维保平台，那我出保之后为什么我要花更多时间跑到 4S 店去享受高价格的这个维保呢？没有理由，对不对？所以呢，外面这些这个连锁平台的发展呢，确确实实也对 4S 店维保这一块产生了很大的一个冲击。第四点啊，由于 4S 店多年来形成了这种固有的印象，再加上目前一些车型呢，其实他们也是在有意无意的开始摆脱 4S 店。目前的一些新势力的品牌，尤其是电车这些品牌呢，基本上很多都开始直接不再走传统的 4S 店的道路。目前国产的这个新势力品牌魏小李啊，包括这个国外的这个特斯拉，他们基本上都不再走 4S 店的路子，而是自己在城市里面开这个服务中心，再通过商场里面开一些体验店，网上销售，体验店现场体验，然后呢在交车中心交车，通过这种方式来卖车。至于说售后以及这个维保这块呢，由于目前新能源这些车子呢跟我们传统的燃油车它的维保这块差距很大，它不像我们传统燃油车5000公里半年就把你喊回去换机油了换机滤了，像这些纯电车的话，基本上后面买完之后除了检查或者说你车子坏了或者说你车子出了事故去维修之外，其实它没什么更多的一些这个维保了，这个时候对于这个传统 4S 店的依赖程度也就大大的这个降低了。所以说这些新势力品牌他们在一定程度上确实可以摆脱 4S 店的存在，至于说维保这块，他可以在当地以后找一些比如说这个连锁平台啊，通过连锁平台把他的一些基础的一些这个检查一些维保把它做了，如果是复杂的他给每个城市可以设立一个这样的售后中心，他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了。所以说对于 4S 店这个链条的冲击也是比较明显的。总而言之呢，随着汽车销售的多元化，尤其是这个汽车销售的这种网络化逐渐那个取代 4S 店呢，除了那些品牌溢价比较高本身利润比较高的那些 4S 店，他们需要维护这个客户形象，需要维护品牌形象，继续
秀存在之外，一些普通的这个家用车，一些二线品牌，这些四 S 店逐渐逐渐会走向关停并转这么一个趋势。喵哥也再次提醒大家，我们买车的时候呢，一定要考虑到自己车子维保的方便与否啊。尤其是如果你买的这个品牌还不是那种很热销的品牌，你别看到你们家门口现在有个四 S 店，说不定等你买完车第三天，这个四 S 店它就关单了。这个时候后续的维保你就会变得很麻烦，所以大家在这一点上一定要注意一下啊。好了，如果大家觉得喵哥提醒的对，对你有帮助，给喵哥点个赞，给个关注吧，谢谢大家。